Okay, so now we find a very different wine character with here. And here we find more fruitiness than the first wine and a bit more acidity. 我们在品酒。 Because Riesling is a variety ripening very late in the season, so therefore we need to let it long on the wine to make sure that the acidity is ripe and the acidity levels drop to a normal level. 好，那这个酒呢，好，我们第二个品的酒呢，就是Riesling葡萄酿造出来的啊，2003年的时候，冬天的时候，好，那这种酒呢是比较晚收成的酒，这种呢，好，从精选酒开始呢，它就是收成的时候，因为它里面的那个汁比较少的酒，但是它会发酵到一半，所以呢，它有一部分呢变成酒，有酒的酸度，然后另外一部分呢，它没有完全合适，所谓的变甜点所用的酒。Okay, so let's try it. 还要很贵是吗？ Please. 不是，还不算贵，不是，它还是说会是发霉的，这个是变成葡萄干的，味道的酸度也非常的集中，所以说这种酒呢，它可以长期保存，你放在酒窖里面呢，可以保存10年的时间。This is very important here in this case, how we select the grapes. Of course, we need a selection, and that's why we don't pick with machines. That's why we always pick by hand to make sure that we can select healthy berries for dry wines and overripe berries for the dessert wines. 好，那所以呢，好，这种原酒呢，好，他们要选的葡萄一定不是用机器选的，它一定要人手工来选。好，那像前面的葡萄呢，他们好，如果说它是酿造那些葡萄，他可能也会挑选葡萄，但这种的葡萄酒呢，它一定会用那个手工来挑选它的葡萄制造，最后可以喝的第3种那种酒。And this is the basic step of dessert wines in the Rheingau. We have 2 higher steps. That's Beerenauslese and Trockenbeerenauslese. You can see the berries up here. 那么这个。
10号，到德国的第11天。我们现在在莱茵河船上游览，看莱茵河河边的周边的古堡。现在是下午3点多。老外在上船。550公里的地方。他们在下车下船。
哪里？哪里？哪里在什么地方？哪里？哪里？哪里？那是要画一个像，不是吗？对啊，看不出来。从哪个角度？ 들어가서 오지. 아, 商店呢6点关门，但是呢，它后面有一个大超市。超市呢，一般来讲比较晚关门，可能7点吧。这个城镇呢，在它有一个教堂，那个教堂呢，当初就是我说这个罗马帝国时期呢，它有这个浴池、浴场，好，那横的马路呢，如果横的马路你要逛街的话呢，右转，在那个教堂那边有一个药房，那个药房比较贵，就是一般的价钱了但是呢，在那个行人徒步区那边呢，就是我说右转那里有一个大的药房，它比较便宜一点。那在那边一直走下去，一直走，然后会过一条马路。过马路之后，你会看到一栋房子好像在整修，它是里面呢就是个大超市。这是晚上要住的地方。有国旗的这边就是。他们在河边散步。这个前面就是莱茵河，这个地方最顶级的。这是我们晚上住的地方。
边山上呢，各位看到了另外一个城堡，那个叫做蓝河角城堡。因为呢，那边山凹的地方有一个支流，就叫做蓝河，流进这个莱茵河。哎，你们真的运气不错耶！上一团呢，早上这时候全部是雾，什么也看不到。对呀、好，那另外呢，在当时呢，同一时间在德国，有一个很有名的人叫做寇湾的地方。那这个莱茵河呢，其实在德语或者古德语或古希腊文当中呢，它都是指着清澈、洁净的意思。那我们在这个我不是有讲过华格纳的歌剧吗？说莱茵河底的黄金。其实呢，华格纳的歌剧它是源自于另外一个就是他们的传说。莱茵河的一个传说。传说呢，都是汽车了。火车里面载汽车，很长。会看到的这个就是科布伦兹。非常现代化的一个城市，因为它原先就是在这个莱茵河畔的大城，所以呢，它二战时候也被炸了，然后战后呢，重新建立起来一个现代化的城市。那科布伦兹也是一个重要的，也是算是一个工业城那在科布伦兹呢，有一条河流进莱茵河，叫做莫塞尔河。这条莫塞尔河这个支流呢，算是莱茵河一带这段这个里面呢最重要的中游里面最重要的一条支流。这个莫塞尔河白葡萄酒还是有。那这个很多正前方各位已经看到科隆大教堂的双塔。所以你要那个几乎来讲，你看到介绍科隆都是从那个背面那边照过去的所以你可以从那边去照相，然后呢再往下走就到莱茵河边上。莱茵河边上呢有个公园那整个长长那个公园，那同时在那边上呢你可以照世界最繁忙的铁路桥，平均每2分钟就有一班火车从那个桥上经过。那右手边各位看到就是他们的海关。到现在呢，还是一样有货船。那各位沿路上已经看到很多的货船，不管载货柜、载砂石等等的都有他们的货船呢都会停靠在科隆。12点餐厅集合吃饭，然后就可以自由活动。12点吃饭，1点我们下车的地方是在。这个呢是他们的一个可以在里面举行运动或者是演唱会表演等等的一个
到玻璃有没有？玻璃科隆的大教堂，世界第4大的。走下去，后面呢就会看到有那个屋顶，对，那个美术馆，然后再走下去呢就是楼梯。在教室就是在商店区、商店街。你嘛是咱这。5月11号。等下我才搁出来。他11号就。先生，定你食这些，定你食迄嘛？面包店。科隆的大教堂。
到机场去。嗯。准备到科隆机场去。你找给我来，我前面来讲嘛。做好。好，来，我们呢大约20分钟就到机场。等一会儿到了机场，好，这个我们先系安全带。好，等一会儿呢，我们下车之前去以后。